朋友们，大家好啊！欢迎大家收看由天少为您带来的 AutoCAD 2012照明设计快速入门课程啊。那么先回顾一下上节课内容啊。上节课我们学了什么呢？就是这些基本的绘图啊，这个一些属性啊，包括怎么测量这一块啊，怎么更改它的颜色啊、线宽啊、线条这种，还有时序啊这种等等。Ctrl 1干什么呢？调整它的属性啊，调整它的属性啊，属性面板。好，那这节课呢，我们来接着啊学习一下一些修改功能啊，修改功能。那修改我们看啊，在这第二框这里面啊，首先来讲呢，我们这些元素的这些线条啊，直线或者圆，它的本身能不能做一些修改呢？我不通过修改工具呢，答案是可以的啊。比如说选中这条直线，单击啊释放鼠标啊，注意啊，我们这里都是单击一下，然后释放鼠标。我们看啊，当你悬停在它这个边的时候，它会。啊，这个端点的时候，它会提示两个啊，一个拉长、拉伸啊。我们点这个拉长，我们看一下啊。这时我们发现，它往右边的时候，是不是就可以往上、往下、往上、往下都是往右边啊进行拉伸？还是在这个直线方向上，方向是没有变的啊。它相当于一个向量啊，是有方向的啊。假设我拉长多少呢？2000。我们看，这是不是就延长了2000呢？向右边是吧？那我同样道理是不是可以向后退啊，是吧？拉长啊，向后退1000，退2000，是不是也可以？一样的道理啊，就是说我们可以对它进行拉长，或者是就是拉长或者拉短都可以啊，就是长短是吧？那还可以怎么样呢？除了刚才指的精确的啊，你选中这个点啊，就是再来一遍啊，选中这条直线，然后单击一下。鼠标左键单击一下这个端点，我直接可以往回拖，看到没有？再单击一下往右，是不是又可以往右面拖？是吧？这都是可以的啊，回到原来状态。那左边这个端点是不是也是一样的道理啊？我们看中间这个端点啊，放在它这个上面没有出现任何提示，那我单击一下它的左键，这个时候呢，我往移动鼠标的时候发现什么？是不是它就可以变换位置啊？我们随便位置啊。点一点一下确定，发现它变到这儿了，是吧？我还可以让它怎么样变到这儿啊？这就是一个简单的通过移动啊，在它终点的位置我们就移动，两边位置是拉长或者是拉短啊，再撤回到啊。那这个圆是同样的道理，我点这个圆的端点呢，我们看啊，往右边是怎么样扩大是吧？往左边往里面呢是缩小啊，缩小这个圆啊。同样，你也可以输入精确的数值，比如说，我就扩大2500是吧？2500，这个圆就是不是变大了？啊，退回去。同样，缩小也是一样的道理啊。那这个圆心呢？如果单击这个左键啊，在圆心上面，我们可以看到就可以改变这个圆心的位置。那当然，这个圆的位置也就改变了啊。那这是其他的一些这些多带线呢？圆弧啊，都可以做一些这样的相应的啊，在它本身的这个属性上，我们通过鼠标的一些操作啊，可以改变它的一些形状啊、位置啊这样的一些改变啊。那我们看修改这个上面，它也有一些移动、复制什么这些功能啊。我们先看一下移动啊，这时我有几种方法啊。第一种方法就是我选中这条直线，假设啊。它这个移动和刚才我们这个移动有什么区别呢？我试一下，点一下这个移动，这时候几个点可以给我们选择，端点也可以选了啊。假设我点一下端点，是不是就是说这个端点左边这个端点就在我这个鼠标光标的这个位置上移动了，对吧？我假设点这儿啊，这样移动了。那如果是原来呢？原来我点这个端点是什么？它是拉长或者是拉短或者是改变方向的这样一个移动，这是不一样的啊。所以呢，那第二种啊，我们再介绍一下第二种操作方法。我先点这个移动，没有选择任何图形的情况下，先点这个移动，是吧？那然后我们看啊，提示你了，它下面命令栏选择对象，假设我选择这条直线，选择一下，这个时候还不能移动啊，这个线段变虚了，说找到一个啊，这时候我们怎么办呢？按一下回车或者是空格，OK，这个时候就提示你了，指定基点。是吧？基点是，然后就是你以哪个点作为你要移动的点？假设我还是指左边这个端点，OK，选择了。然后呢，这个时候就可以开始位移了，是吧？
那也就是说，我们第二种方法，它的操作呢，相对于来讲麻烦一点啊，就是说你要经过选择几个步骤。首先呢，你要选择这个线段要移动的对象，然后确定是吧？然后呢，再选择基点，再移动，是吧？这个稍微麻烦一点。而你用第一种方法，先选定这个对象，然后点移动，然后直接选择这个其中的你要移动的一个点就可以了啊，非常简单。那有的同学说，我们能不能两个对象一起移动啊，是吧？说只移动一个，那另外一个不干呢？啊，它是合在一起的。那这时怎么办？我们把它框选或者栏选上都可以，总之把这两个对象都选中，然后再按移动。这时候我们选择一个点，我们看这是不是两个对象同时被移动了？哎，也非常简单，非常快啊！这样，这是这个移动工具啊，移动工具非常非常方便啊，我们去做啊。还有个问题啊，就是刚才我们说了，如果把这两个都选中啊，这时候按中间的话呢，也是可以移动啊，但是你按端点的话呢，这就不行了，只是其中一个线条变化了，所以这个两个的区别大家啊明白一下。我要选择两个对象移动的时候，一定要选择这个移动命令啊。那么它也是有快捷命令的，它的快捷命令是什么 ？M 啊，这个我希望大家能够记住啊。点 M 的时候再按回车就是移动了啊。这样我们可以看到啊，可以快捷的移动到其他地方啊。注意这个移动的快捷键是 M 啊 ，Move 的一个缩写啊，这个键盘上啊 M 键啊，这是移动啊。我们再看一下复制啊。同样的道理啊，这个时候讲复制的时候，大家啊可能会有一个想法，就是我们在其他软件 Office 软件或者是其他软件中，我们通常用复制的一个快捷键是什么 ？Ctrl 加 C，Ctrl 加 V 啊，我们看行不行啊？这个我们先试一下啊，选中这条线段 ，Ctrl 加 C， 看命令提示啊 ，Copy Clip 啊，已经选复制了一个是吧？是可以的，Ctrl 加 V 啊。这是我们看啊，我们是不是随便可以在哪个点啊？假设我在这个点啊释放，是不是这就被复制了一条，是吧？但是呢，它有一个问题啊，就是它被复制的时候呢，你只能是选择它其中的一个点，你不能按照基点复制啊。什么区别呢？我们再来比较一下啊。好，我先选择这条直线，然后点一下复制，它也有快捷键啊，但是它的快捷键我们看啊是 copy 的缩写。copy 应该是什么呢 ？C， 但是不能 C，C 已经被这个圆占用了，所以呢，它的快捷键就是前两个字母啊 ，CO 啊，也可以直接点它，也可以按 CO 啊，这是我们用 CO 的话啊，回车，是吧？这时就出现了一个什么指定基点，这时我们可以指定任一个点作为复制基点，假设我就以这个点啊，就和圆相交的这个点交点啊，作为复制的一个点，我们发现。这时在移动它的时候，是不是就可以被啊在选中的点啊？而且什么呢？我们单击了一次之后，我们发现是不是还可以再连续复制啊？假设我在这儿复制一条，在这儿复制一条，多连续啊点一次就复制了一个，点一次就复制了一个，也就是说它多了一个功能，这叫连续复制功能。这是 CD 2007以后才有的这样一个功能，零七版之前好像是零七版之前没有啊。这个我记得零四版是没有的这个。OK， 放弃啊，撤回去啊，还是这样啊。注意，这是有个连续复制这个功能，它和 Ctrl C、Ctrl V 是不同的啊。这个，当然我们在跨，比如说两个文档之间，示例这时候再有个示例一和示例二之间，那我们就得用 Ctrl C、Ctrl V 了啊。通常情况下，我们是用复制这个快捷键啊，两个对象一起选中也可以进行复制。C O 啊，这个快捷键快捷命令，希望大家能够记住。这样啊，连续可以连续进行复制，这样啊非常方便。撤回啊，再取消啊。好，那么我们回忆一下这节课内容啊，这节课我们学了什么呢？其实就两个命令啊，一个是移动，一个是复制啊，还有一个是 Ctrl C、Ctrl V 啊，它的应用方法啊，我把这两个选中 ，Ctrl C 也可以 Ctrl V 啊，同样的道理，但是呢。它的基点就不同了啊，我不能选择按照基点复制，并且不能够连续复制啊。还学了什么呢？就是这个
单个对象，我们通过编辑它的一些端点啊，它的一些基点啊，进行可以对它形状啊、位置上一些编辑啊。好，这节课先到这里。